叔岂想偷懒，生孩子是其自然。结婚一周年时饭庆祝，两位所抱人妻舒淇及吴雨霏昨晚现身中环，出席 I'm Morning BOX Hong Kong 节目派对。压轴现身的舒淇由多名保安护驾到场，气派十足。她戴上红色镜片眼镜，配衬低胸 corset， 虽然披上外套，打扮型格却不失性感。活动上，司仪问他现在忙于宣传，够不够时间休息。舒淇表示足够，因今时不同往日，生活上想享受多一些，跟身份有变无关，坦言自己捞了很多年。他又分享，只要多吃水果，勤做运动和睡眠充足，整个人便会红补补。新目标，十几份级的吴肥受访时，记者在舒淇这天打扮很性感。舒淇笑言 OK， 不算很性感，事前亦无需问准老公冯德伦。谈到他与冯德伦结婚一周年，舒淇否认二人的结婚纪念日是9月3日，但不会告诉大家确实日子。问到结婚周年当日如何庆祝，他说没什么特别，只是一起吃了顿饭，也没送礼物，因老公不在香港。他坦言现在会减少工作，因由十几岁开始做了那么多年也没休息过，现在是时候去享受一下自己的人生，事业方面会摆低稍稍。新目标是希望可以懒，食其不肥和凤其毒不肥。在平安省保护出入平安提到之前，被拍到左手戴上一条保佑夫妻和谐的齐心结求怀孕。舒淇反问，齐心结是什么？是否两个要戴同一样？我通常戴的绳都是平安绳，是保护自己出入平安，很多事情顺其自然吧。经过这一年，觉得身体健康是最重要。问到最近皮肤状况，他表示还有少许敏感，因近几日香港空气不太好，加上有点水土不服。至于中秋节，他称会尽量返台湾跟妈咪过节，但好像要开工，因放完三个月假便接着要开工。弟弟结婚，吴雨霏瞎醋贴片新吴雨霏 Carrie 以黑色透视装现身，他表示上星期到加拿大出席弟弟的婚礼，很感动，亦有跟弟弟分享夫妻相处之道。我从小到大跟弟弟感情都很好，所以见到他成家立室都有感动到喊，而且他和太太之前也经历了很多事情。 Carrie 抱爹致辞时说，不到三分钟已喊到收不了声，我结婚时他都没这样，所以我都瞎醋，哈哈。他透露送了厚礼和弟弟，是一些家庭用品，对方喜欢的。可有训示弟弟要妻老婆。他笑言，正如阿妈娇洛，做女人一定要骑反女人那边，所以就算点都会骑在女人那边，哈哈，也孙年有喜。周刊报林敬恩大度，差41岁播种成功，爷孙恋传有喜。61岁的李坤城成功播种小他41岁的女友林敬恩，林敬恩遭目击疑似怀孕有毒。8月29日，据《镜周刊》报道，李坤城与他的女友林敬恩现身机场，林敬恩的穿着宽松，而且明显可以看出他的微弧，明显肚子已经大了起来，看似已经怀孕。针对林敬恩怀孕一事，李坤城先表示林敬恩并没有怀孕，更赞他身材苗条，林敬恩没有大肚子，他曲线玲珑，身材婀娜。然而对于媒体称已拍到了孕肚照，李坤城却改口要先看照片，我要先看你们拍的才知道要回什么。
周刊更爆李坤城追林静恩之前是想追他的子子，差点闹出姊妹警传刚比在怀孕。婚后第一胎开心视频，37岁的香港女首富陈凯韵甘比与老公刘銮雄大刘情比金坚，两人经已育有一子一女，但有传甘比近月再度怀孕，成为二人第三个爱情结晶品。不过这胎亦是甘比去年底生了座正成为刘太后，与大刘的第一胎可喜可贺。大刘与甘比拍拖多年，去年11月更高调于多份报章刊登全版声明，澄清自己已与女友吕丽君分手后，去年底已出身娱乐记者的甘比正式结婚。今年初，大刘将估计达于百亿，坐落尖沙咀弥敦道的大型商场 The One 赠送甘比，其后华人置业董事会再宣布甘比或被认为执行董事。进行股份重组时，甘比所生的一对子女过 50.02% 股权，并由甘比代持。甘比或于市值约113亿港元的股份，成为华智最大股东，亦令他坐拥约540亿身家，成香港女首富。甘比传出再度怀孕的消息，而且被拍到在铜锣湾商场的名牌手袋店出没，已见到甘比有怀孕身形凸肚出巡，而且身旁有保镖护身。现实甘比要凑一对仔女，包括8岁秀华和4岁仲学。甘比对子女一向亲力亲为，早前被拍到托市男男仲学行上车，即使有记者，但刘太依然友善微微笑同记者打招呼，全无黑面。至于萌宝乖仔都十分抢眼，皆因仲学穿上防抖车网卡通中主角闪电麦昆的红鞋仔，手拎浅蓝色小飞象，经灵根时母亲也孙连有喜。周刊报林静恩大度，差41岁播种成功爷孙连川有喜，61岁的李坤城成功播种小他41岁的女友林静恩，林静恩遭目击疑似怀孕有毒。8月29日，据《镜周刊》报道，李坤城与他的女友林静恩现身机场，林静恩的穿着宽松，而且明显可以看出她的微弧，明显肚子已经大了起来，看似已经怀孕。针对林静恩怀孕一事，李坤城先表示林静恩并没有怀孕，更赞她身材苗条，林静恩没有大肚子，她曲线玲珑，身材婀娜。然而对于媒体称已拍到了孕肚照，李坤城却改口要先看照片，我要先看你们拍的才知道要回什么。周刊更爆李坤城追林静恩之前是想追他的子子，差点闹出姊妹警